新选的这些新的议员连任，何其的光荣，何其的荣耀，各位好朋友，青年强则台湾强，青年优秀则台湾的未来发展会优秀，青年有出息，台湾的未来才会有出息。很多人对政治两个字概念上是有过，其实360行，行行出状元，政治只是其中的一行。这是2018年我对水龙头6位议员发自内心赋予最高的期待。当然我们非常喜爱的议员新店地区的唐慧玲议员，因为身体的关系已经离开了，但是他所遗留在新店地区跟广大新北市市民心中一样是一位优质的侠女型的议员，仗义执言，任何地方的建设永远立马上线，他已经离我们而去。但是水龙头这5位议员大家可以看得到，不管淡水，不管三重芦洲，不管土山鹰，不管板桥，不管汐止，这5位议员在议会的表现大家有目共睹。其实这就是我们广大人民所期待的，我们希望优秀的年轻的议员往前冲，还要展现活力，永远笑脸迎人，让选民觉得政治这个行业不是高深莫测，政治这个行业不是关在一个黑箱里面不停在算计，政治这个行业本来就可以快快乐乐接触人民，获得人民的选票，全心全意的服务报答每一个乡亲的支持和栽培，这样子台湾的政治可以进入一个善良的。水龙头连线这几位议员非常的年轻，也非常的优质。我想到我年轻的时候打拼，我是一无所有，我刚兵完毕以后这个读大学，家里没钱，我一定要半工半读，我白天读大学，晚上呢上大夜班，晚上10点上到第二天早上6点，早上6点下班之后骑摩托车看那个太阳，眼睛都睁不开，但是到凌晨2、3点、3、4点还非常困，我都没有说过，我就到厕所马桶把那马桶盖盖下来，就坐在马桶上睡觉，睡在马桶上的那种，然后睡个10到15分钟，精神回来了，凌晨3、4点最困，精神回来，重新去上班，因为我当警卫，当接线生，我不能离开单位太久，所以有的时候实在受不了，就是在马桶上睡个15分钟。我要跟大家报告，那个时候，以那个时间来看，我这个年轻人是个学生，骑个山羊野狼破摩托车，每天要赚这个学费，很辛苦，好像没什么搞头的样子。错，年轻人有无限的潜力，即使在这个最艰难的那段时间，4年大学半工半读，我依然相信我有一颗炙热的心，将来能够做出更好的服务，为了自己。